喂，什么要看？嘿，你有多久没有走进图书馆或亲子馆了呢？没想到在海线这个充满小朋友笑声的地方，现在居然藏着一台温柔的时光机。今天带你们来看我们多游系林威凯老师的摄影展——驿站就驿火车站的回忆摄影展。可别小看这个展哦，老师可是用这些作品直接拿下了英国世界摄影大奖的白金奖还有金奖，是货真价实的台湾之光哦。有些风景随着列车过去，但故事却停留在月台之间。老师的镜头记录的不只是车站，而是人与人之间的相遇、离别，还有时代留下的印记。其实我蛮喜欢这张图的，但是构图好棒哦，寓意有点深，说明了一切。这场荣获国际奖项的展览就在台中市立图书馆无期亲子馆的3楼。展期从现在开始一直到6月30号，海线的朋友不妨可以抽空来这边走走，一起来寻找你记忆中的那座驿站吧。完整的展览资讯就放在影片的留言区。我是阿伟，拜。